formed in the wake of Tiananmen to deal with public disorder, anti-riot squads are expected to reach People's Square in the heart of Shanghai within 4 minutes. Gathering behind the walls, out of sight of People's Square, tonight's call-out is routine practice in anticipation of a real emergency. The city at large is unaware of the preparations being made for the impending death of Deng Xiaoping. Deng Xiaoping's death will be a seminal moment for both China and Shanghai. The waterfront buildings echo memories of a European past. Mothballed by Mao for 40 years, Deng's genius was to demand that Shanghai reassert itself on the world stage. The first buildings of Shanghai's brave new world offer the promise of a spectacular future. Behind the building frenzy is the ghost of old Shanghai. Whole communities are being moved to the suburbs. 200,000 families will leave this year, breaking a timeless continuity with the past. This is the story of people's lives caught up in the last year of old Shanghai. Shanghai is a port on the Huangpu River, just 50 kilometers from the Yangtze. Over the centuries, it has drawn trade from this great waterway, flowing through the heartland of China. Beyond the politics of power and succession, amongst the chaos of a city reinventing itself, the daily drama of ordinary life continues. Little Ma and her friend Mrs. Wang live in the old town. Their neighborhood was originally a squat and a road junction. 70 years later, it is still here. This is the poorest neighborhood in Shanghai. A reporter from the community page of the Xinmin Evening News is researching a story. A little boy is dying of heart disease.
公园里去得了吗？去幼儿园。你自己说一遍。范思月小朋友想干什么？然后呢？猴子。嗯，还有呢？就看我可不可以嘛，就随便嘛，老随便。自噶嘛就讲起自噶嘛没能力帮人看，对吧？发个辰光嘛就走路啊啥个根本不看嘛。别个辰光一直就阿拉自噶屋里向就一条小被单嘛，一直摆了地上，伊嘛伊自噶觉得吃了来去困他一下老啥。你自噶发懂了？哎，你自噶懂了。这两只。到现在幼儿园投诉还是？哎，伊是不忘记，伊所以讲起来，伊因为发个辰光看上去就老严重的，大概这个要搿个吧，要七八万吧，这个。要七八万块。哎。嗯。你嘛了，阿拉囡儿嘛就有搿个护工嘛，就最急也最搿个，就讲起来受勿到搿种。没想法过，如果伊勿开刀，伊。勿开刀，伊讲勿来事，你养勿大。这刀不把伊开嘛，这个人养不大，你就搿能介讲，活到多少年纪，你就晓得搿有冇讲。我年轻。Volunteering as a guinea pig today is Mrs. Fung. Her lodger, Miss Tang, is training as an acupuncturist. 现在勿长了，不能补。好吧，他66。哎呀，侬快来个。嗯。那，你给他等好睡。你屁屁的睡一下，没事。给他睡，不要用枕头睡到这边。哎，你起来，你睡一下就没事。哎，你不要这样。晕过去了，我已经晕过去了你。你好，你猜。晕这个叫晕针，也是太紧张了，你也是。来，没事，来，你起来吗？你起来吗？啊，这个人所以不行的，所以不行，他已经不行了。哎，来，他起不来了，他起不来了。嗯，你感觉是吧？嗯，我得打，你感觉就行吧？你感觉就没事，我打一下。嗯，疼一会吧。哎，这次好一点了。Mrs. Fung, a widow, is in her early 60s. 哎，你往这边躺。哎，是晕过去了，黄黄的，脸都变了，现在好点了。哦，看得出来晕过去了，大概有几分钟，要几分钟吧，半分钟。一分钟吧。有一分钟晕过去啊？嗯。哎，就死掉了会吧？不会。This part of Shanghai has been home to generations of people over hundreds of years.Close to the front line is the home of Little Ma. 就讲好像，早上我听到人家讲，进完去也是为了擦房子，就拿自家哦打火机，自家拿纹身哦，就是吧，烧脱。老吓人了。有侬讲是吧？咁侬想想，这个有得政策呀，侬不要从政策面来讲哦。哎。那阿拉搿搭里万一擦房子了，侬讲哪能办？国家遗忘国了，哪能介许辰光勿出去？不过，真个出去了呢，想想哎呦，还早点出去了不？搿搭前头想想还出去。房子，西宁的房子很美，真的出去了啦！想想就吓嘞，吓了。人家不就到了个吧乡下头地方，人家去了，人家叫他不晓得，搿倒是，动迁了，人家说他不晓得。Many of these houses are shared. Little Fan and his parents live together with 8 other families in a single house. They are penniless. 那三五块，也是五块的。住就老胖老胖的住，叫你住对吧？一个呢，有一天青蛙觉得身体不大舒服，青蛙对蛤蟆说：“给我讲个故事好吗？”对呀，那只青蛙在那河马对吧？哇，他已经最扯了一个故事嘛，刚刚就已经困了，晓得吧？困了很久，困了。上海东方广播电台，上海东方广播电台。Every night, several million listeners tune in to Wayland's talk shows. 为什么吵架？
其实吵的是昨天晚上的事情。今天可能是吃泡饭引起的，也可能孩子教育问题引起的，可能天气不好引起的，但实质的矛盾是昨天晚上夫妻两口子的事儿没处理好。我一说这个听众就明白了啊，这个的的确确。还有一个呢，我们光是劝别离呀、别吵啊，就没想到治这个问题。夫妻吵为什么？那肯定是不和谐嘛。那怎么办呢？就赶办法治。第二，你比方说啊，不懂性文化。我归纳起来这几点：一边有的丈夫很忏悔，他原来不知道啊，这个不知道妻子这个不快活。现在的听了未来节目，我知道了，就是我自己的阴茎呢还短，因为陈教授讲了，要到10到15比较正常。那我们量了量嘛，只有8。自己阴茎长短问题呢，它可以训练的再长一点，所以呢，不要看到短了就着急了，甚至影响关系了，甚至想到短又思想负担加重了，就干了，对吧？我靠，训练的，这么高，我听了这，我明天就去找。幸亏有。等会你跟我讲了，我又想起来。等去完了又忘了，就这样子过，反正过一天算一天就算了，怎么办呢？我一直在想，今天不知道明天，明天死了也不知道，就一直这样想的。但是我有的时候也担心啊，你一天过一天过，我不是年轻呀，这一个人过着真快哦，文化大革命就在眼前，对吧？但是我现在觉得自己实在太老了，太老。哎侬好，哎，辣厂区里向了，葛末现场现在发现侪到了伐？侬通，哎，侬搿能好了，侬现在反正发现到了以后，先来去先初步先普及一下了，我马上到伊。就是还是原来个高处只船，船开过嘛，螺旋桨啥么事一交头嘛，可能上来了，装看到了。叫他这个脑子，脑子在流出来，脑浆在流出来。我看一个搁里向这个地界有极限。Since the publication of Little Fan's heart condition, a surge of concern has swept the city.上海就是讲市场方面还是老有名气。对呀，阿拉呢？上海好了一次，中国市场基金嘛。嗯嗯嗯。捐赠了200,000。哦。我新年年头的人，我晓得我们家的福利，谢谢衲哦，衲放一些钞票。哦。这钞票是，就是讲直接寄到万斯原来屋里。嗯嗯嗯嗯。你看搿封信呢是蛮感动，是一个军人。嗯嗯嗯。伊从伊个。搿生活里向寄出来。哎呦，真，搿封信里向，现在搁辣里向了。搁辣里向，还有就是现金。就是来信1440块，好个。谢谢啊。不会了。当时就在那个地方是吧？哎，那个半截就在那个地方。就在那个地方。哎。
藏到哪里了？在什么地方？在那边管子那了。嗯。1997年1月28号晚上呢，1月28号晚上，就是杨军和陆春华的两人到他家里去，叫约张静出去。都是学校里面的他们老师，哎，老师，对吧？7点15分的左右呢是出去了，出去以后一直就没有回来过。当日就瓦尼、沈正武、大义保他了，保他以后呢，就可能性就是到啥地方去不晓得。那么你呢，杨亮呢，到了我们这里来反映的。俺老王当年一进来啊，搞毕业班才是成绩蛮突出的，不想不放弃，把我们家哥开脱了。出门了嘛，路高头边走边聊，聊嘛是聊伊拉两年之前事体了。问伊侬到底帮啥生活定啊？就是讲到两年之前吵吵闹闹呢，好像张经理大概也有眼。小人脾气了，钻牛角尖了，可能。那么讲，我想想也想不通，我对伊介真心，哪能回事体？让我索性嫁给伊算了。伊讲，嫁给伊之末，伊讲陈振华要去开会，开会么？我把伊请了安眠药，让伊困过头，开会开不成功。那么陈振华要写眼材料，写眼报告呢，写好之后我得擦擦脱，搞不了账。中山南一路的路口有得卖搿种像南货店，得当时倒还开了海，开了海嘛，伊讲我进去兜一圈，买点物事吃吃，拿两年先回去。陈振华，伊辣辣工作方面表现哪能样子？那么久而久，伊来说，搞个工作嘛，其实倒交交关关人唻，对伐？大家凭我的感觉，应该讲伊工作也蛮出色。At Shanghai's elite criminal investigation headquarters, Balingsan, the case is given immediate priority. The pathologist gives an interim report on cause of death. 死亡时间大概两个月左右，这样段时间。实际上，一共归类呢，一共有三个物事。那么这个颈部啊，来了这个后脊上方，这个地方断下来。阿拉看下来呢是倒栽的，断啊是倒栽的。那么另外呢，这个头颅高头还有个这个比较特殊的情况，一个呢就是来了这个头发，第二颈椎这个靠项部啊，就是后头啊后视镜这个项部的地方，后头部分的头发反映出火烧的这个痕迹。刚刚这个男士访问的情况来看呢，教育局就一月廿八，也就是这个被害人。失踪搿一天，是一个所谓男朋友嫌疑人等了教育局一家头审理，就楼上头一家头。那么第二天人家上班的辰光呢，就发现教育局楼底下头一只厕所间里向有烧过物事的痕迹。那么现在呢，爷娘已经来叫得来了，问伊娃呢，把爷娘再辨认一下。如果辨认正常的呢，基本上应该讲。你对象不远了，对吧 ？Mrs. Jung from the Charity Bureau has brought good news. Half of the money for the operation has been raised. What's more, the Children's Hospital has offered to match the sum. However, the prognosis is not good. Little Fan will have no more than a 50-50 chance of survival. 个性好吧？我个性老胖了，对吧？一个怪兽。啊！别胡说。那搿能，阿拉凡是你拿颗坏心掉，他拿颗好心掉到侬。一只怪兽，对。我晓得个，我认得搿字，搿是手，对伐？瘦瘦的手，对伐？是啥子？搿我听勿懂。牙齿的牙。哦吼吼吼！要带伊去看一下。是你们新上用个开好了油吗？没好了呀，就好了呀，就红了呀。哎。哎，我蛮好，蛮好，蛮好，蛮好。够。哎。哎，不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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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要上头搿能介，搿能介，哎，再搿能介，
我记得一定不好跟人家写，侬老接一脑革命的嘛。大空档，他也是只空档。是，侬现在要请女小人感冒了，对不对？哎，有不？因为你晓得嘛，有句讲起来就来了，看个有个人综艺界又不晓得会得喏，就出现了各种或者缺氧老啥。这个医生又讲是风险蛮大的。假使有的有的啥个出现了情况了，啥个也没办法，已经把伊问得过，噶许多人哦呀，把伊看过的。那伊不开，因为不开，搿人没用上呀。只有开有的希望。是。对，从上往下，哎、对，很、哎、好，哎，个性下来好。嗯，张老师，谢谢侬啊，下来真好。那么现在两位教授这个听众呢，打电话来，喂，涂先生。喂，你好。许多犯罪分子啊，特别是一些就是流窜犯罪分子，许多都是农村过来。那个就家庭教育呢，我想这个。因为农村里面嘛，他们就是很多都是没有什么文化一次的。好，我很同意你的观点，好吗？如果有了娘加上一点教育，像个剪刀头，你搿只头对伐？你弄出来，搿偏个后头捏它，捏它了一只剪刀头就勿样子。侬其实勿要吓得个，叫人家勿来碰侬，侬也勿搭界个。侬只手始终扛辣袋袋里，搿袋袋里始终扛辣海。碰着讲碰着搿种介事体哦，万一碰着搿种介事体哦，叫人家搿样子磕牢侬，侬首先脑子勿要慌。一部剪刀的哗就上去了，那不是侬吓伊了，伊吓侬了，伊吓了倒也来不及了。犯罪对吧？现在越来越多了啦，外地人特别多，外地人多。我想象当中呢，就讲治安呢，一定要拿搿种介人呢压下去，枪毙一直枪毙枪毙。就讲伊现在就讲搿社会一记头讲勿吃了，到底侬现在社会到底犯罪人越来越多，现在侬讲没吃呀？现在人多，伊讲吃我没地方生存呀。搿一方面呢是盲流，等于到外地到中上海来个。有个人吓人没吓人哦，那娘像超生游击队一样，那娘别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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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嗓子叫叫怪怪。哎，搿计划生育对，我记得搿计划生育哪能对伊拉勿一个啦？伊拉种年龄介都差勿多呀。应该伊拉实行独生子女，哪会得拨了一个拨了一年一个一年一个？我想伊拉生起来哪介有劲嘛？猪猡头胎一样的，多了多了哪介有劲哦？生起来也只生，勿管伊拉屋里向小人到底哪能。More than 4 million peasants from China's poorest provinces have flocked to Shanghai's building boom. A quarter of the world's cranes are building more than 8,000 high-rise buildings, closing in on old communities. A mantle of building dust covers the city. A Communist Party official, the head of Central Shanghai's schools,has been plucked from his office and brought here for questioning. His name is Chen Zhenghua. I've been called for insane. Don't know what? Ah, she did come over here. Don't know what? Ah, Gataz Sarifan had a school in Jessing Jing Padding Say, had a song with the day. Ah, come on. Ah, things are cool. Song with the day, had a such a song with the day.啊，崇文嘛是啥个杀人放火了啥？啊，那么好了，崇文指代行动，那要直接了当地讲，啊，那，那么直接了当讲就是讲，嗯，那么现在搿能样子看起来就是讲，伊人是没了咯，没个闲话，侬讲呀，没个闲话，伊到底哪能没个我发？我再跟侬讲了，我也帮侬直接了当地讲，好吧？好了，现在。这列就为事实本来面目，啊！希望侬搞了搭配好，哪能失张静啊？侬帮我讲，就搿事体了。张静伢来请到了。啊？啥地方了就？你晓得了吧？啊？搿意思懂了吧？懂了。搿现在问题，啊？搿句话是啥意思了？啊？是啥意思了？那啊，问问清桑。不是问，哪能就？你刚才个句话来是啥意思？啊？一个来证明啥么子问题了？证明不是侬杀？啊？侬个句话啥意思？侬讲呀？啊，那
侬嘛看过交关书。那现在一个对伐？就是讲，现在人嘛没了对伐？第二呢，就是讲，那居然寻我，根本就是讲，说明是喏，从有些证据高头来讲，是我害伊了。根本，但是刚刚搿先生所讲的，一个我害伊，我没任何理由要去害伊了。搿是一点。第二点呢，就是讲搿天子夜里向跑的辰光，就讲我出去辰光，伊人等于讲是滑辣海个啦。葛末伊后头跑脱以后，我就回办公室去了。搿一点呢是蛮讨厌，因为上趟子伊拉家长讲伊讲好像有人看到侬带伊进来伐？没人看到伊侬送伊出去伐？也没人，是没人好证明我。葛末交代，勿可能个，没碰着过。像侬还是团干部唻。社会上十足个流氓到此地来，也叫伊交代了。到公安机关来，不管侬流氓还是干部，不管个，总归要侬交代为止，不交代不来噻。The school teacher's mother has been called in. 那搿个事就是个杨军讲拨了听个，就讲拨了听个，讲了后头嘛，伊拉爷就。等于讲了，搿静静勿要出去了，介晚了，已经要毛八点钟了，就七点三刻快了。咾么我又讲了，我讲静静，我讲侬明朝勿是到军装一起兜圈子，侬今朝出去做啥啦？咾么伊就等我讲了，伊讲妈妈伊拉来了，我就意思，然后讲了蛮轻个，哎，不一歇歇个，我马上就回来个。咾么我想介大个人廿五岁了，伊拉又同到啥地方去？侪勿晓得，伊就讲出去兜一圈。伊拉爷就讲了，伊讲我现在马上打脚踏车到杨军搿搭去，伊拉爷回来了，一只面孔老紧张个。我讲做啥啦？伊讲讲拨侬听啊！伊讲个张静勿辣辣杨军得是陆春屋里向，伊讲伊拉分手了，当天就伊讲那囡恩讲，伊讲个到城中搿搭去讲讲清爽。就讲伊帮伊拉男朋友。哎，就到城中屋。搿位，我没必要去杀伊啊！没必要，事实高头是出了娘逼是侬杀个，事实高头是侬杀个，事实高头。考前头征求征求意见，要考不啦？啊？要考起来吧？问呐？嗯？不要病那是病不疼，咯？一个耳朵个呀？你看哪能？啊？表态啊！那伢比我问侬的问题，侪要表态。啊？表个态。到得没外得过去，就了乌龙口事体。哎，别个台，侬看哪能？文个台还是武个台？讲伊，为啥要杀伊？侬为啥事体要杀伊？公安机关确实不晓得。伊是主动告侬翻毛腔啊？你听我讲，为啥要杀伊？公安就不一定清爽，这动机阿拉不一定清爽，要侬讲。啥人杀伊？公安就清清爽爽。就侬个小阿弟，听到伐？啊！我要么，我一，哎，用，我操那娘逼啦嘞个！哎，搿搭勿是辣桃江湖地方？嗯，我晓得个呀。人家人家个高级工程师订个物事，全部侪假个，啊，对不对？是搿意思勿啦？勿是，勿是搿意思，搿么说明啥问题啦？啊？让我想想好了。侬想啥问题？需要多少辰光？侬先帮我讲声。嗯。啊？就是搿两只问题啊，就哪刚刚。哪里两只问题了？侬我做啥杀脱伊？还有我哪能杀脱伊？嗯，需要多少辰光？啊？需要多少辰光？啊？十分钟好了。十分钟。他啥？他五分钟，五分钟。辰光有呀。我晓得嘞，哥们。看啊，对吧？不，我跟你聊聊天的。哎，没停，没停，肯定停吧。对的，是不是？礼貌口。
来，高头橡皮筋。其他哪些么子？羽毛衫有看过了。羽毛衫。啊，羽毛衫。今年，我等下我去问问看。我去。好的，好的。那侬问我，再去。还有分钟。搿个叫啥个？就搿种搿个记录高头就搿能想不好了，就是我。啥意思啊侬？我一个拿不当我，一个第二我承认，承认我争取亏大。就有张侬讲了，侬讲。我老伊阻止了伊，扣杀他了。扣杀他以后，不是关了市里向去。没啦。没，不老伊关了市里向的闲话，葛么我要买的闲话，我还有么子敲嘞。操他娘！我问侬哪能侬做后啊？我来跟侬探讨位置啊。啊阿拉来写小说啊，哪能弄了别，把人家观众看了啥一点啊？啊，侬以为这是编辑部是啊？啊，不是呀。用字用了哪能漂亮点，是吧？情节编了玄乎点，这个意思不啦？不是呀。我喊侬如实讲，侬听到吧？那么。我就趁伊我就趁伊来，来看啊，兄弟啊，谢谢。可能搿能介想问题，会得想了清爽点哦。我还没帮侬卡紧哦。洗脱以后还会得游泳啊？侬真的是像一千零一夜嘛，天方夜谭啊！啊！哎，吞不过去的呀。第二也勿是像侬搿人家刚刚讲的搿人家啥法子啊？侬晓得手段呢是蛮残忍的。做人啊，我用哎手段蛮残忍的。又听不懂了，手段老残忍的，不像一个当代青年人所做的事体，不像一个团干部做的事体，活生生的像个流氓做的事体，屠夫啊侬是啊，刽子手啊！兄弟啊，搿桩事体侬做了做绝了，做完全错脱了，侬杀人的地方肯定是辣辣室内。辣辣室内，啊，室内懂伐？就房子里向，勿是辣辣外头。那搿个我提醒侬，我刚刚不是讲了吗？侬讲错的地方，我提醒侬一声。嗯？我，设备室里向。搿下头是啥车子？搿下头呀，搿下头伊到一站路就搭各种各样的车子，到阿里一站就阿里一站车子嘛，好转车，就搿个意思，晓得勿啦？那搿能介，侬到伊里去，来给我听啥闲话啊？好，还有吴氏阿姨。这是下去辰光去的。哎，下去辰光勿会的，今朝去勿了伊了。
哎，我的这个姓。哦，姓就姓。认识两个月啊？七月份啥节？七月份。七月嘛，那么五岁四个月。五岁。长得像七吧？好的，老姐姐，不好意思，不好意思，我来讲。我不是那头了。当他是包子怎样？最近这两天的感冒，感冒啥辰光开始啊？一个礼拜了吧？结婚吗？没办法。是主要就开始。有热有吧？有热嘛？这两天是比前两天结婚还是好点啦？好点了。好，那么我记录一下，医生听听啊。刚刚你的手很冷的。手很冷的是吧？现在不讲话了啊。夜里向，伊等我约好到我办公室来，讲有急事体。咁么，伊坐了床高头，咁么我来了海，咁么我问伊，我讲啥事体介急？咁么伊讲，钞票事体凑了哪能了？我答应过伊拉爷个，帮伊凑钞票了。伊讲，我讲搿种闲话，伊讲侪是骗人的。我现在也搿能讲出来了。那伊讲，伊就讲，伊也得，就讲人家。他好像爷娘就答应了啦，就等于讲，葛末回过头来讲，侬辣辣商量讲结婚，葛末搿侬闲话侪是假的咯，哪能叫讲是假的呢？对伐？侬自家也一道来同我商量，葛末伊就搿能样子讲，翻来覆去，翻来覆去了讲，辣讲讲了以后，葛末我讲侬看哪能？结果伊就搿辰光就手里一把刀就拿辣海了，伊讲搿侬叫我哪能做人法子？对伐？伊讲搿我只好，要么阿拉就。葛末只有得阿达侬死路一条，葛末我只手就去烫烫了以后，我就抓牢伊只手了，抓了只手呢，我拉只手拗过来，拗过来伊人就转过来了，转过来了呢，葛末我就拿埃只手就卡牢伊只头颈了，卡牢头颈末伊抓抓嘛，我从就卡了海，我就等于小三角咯，卡了海，卡了海以后呢，伊抓发呢就接一顿嘛就滑了地浪向去了，就滑到地浪向去了，滑到地浪向去嘛，葛末我也是一道被打下去了。我就也举了地朗向，咁么伊就嘴巴里就呼呼呼搿种声音啦，呼呼呼搿种声音嘛，我就再磕上去，两只手再磕牢伊头去。第一刀哪能动啊？咁么搿能样子扎起来勿是摆进去嘛？嗯，摆勿进去。那么只手摆辣外头，嗯，手勿是撑辣外头嘛？咁么我就想拿只手臂牢伊，下下来，下下来冇头搿搭动第一刀。嗯。后头想勿来塞嘛，就摔个一分两。那么第二块动的地方是肚皮，哎，第二块动的地方是肚皮。肚皮，尸体高头其他有啥动作啊？不是，这头老大的嘛，那么我想拿伊头发烧脱的。嗯。所以呢，就，不是伊拉停了海种手动车了什么，就弄了点个油啦，搿。啥地方停的手动车啊？脚底下呀。嗯。脚底下正好停，不是夜里向车子停了海的吗？嗯。那么我就拿伊个把衣裳高头个布头嘛。弄块不是开开了以后再进去再滴了，葛么不是就杀脱了嘛？搿高头不就得汽油了嘛？嗯，葛么就去包了搿个头高头，然后厨房间个自来火滴了烧，但是没烧脱，没烧脱，不，布头是烧起来了呀。嗯，搿个面孔不是侪像油一样，哎，那就讲人勿是软个嘛？嗯，要湿个嘛？嗯，葛么还是勿是烧勿起来嘛？嗯，烧勿起来嘛，后头就没烧脱。侬搿驾驶员哪能讲啊？驾驶员没想啥。啊？没想啥。没，侬先告伊讲到啥地方，后告伊讲到啥地方讲伐？我得讲。直接告伊讲到啥地方？我就讲，朝外滩方向。你就讲外滩。哎，到外滩后来到了外滩，勿是四面头侪是人，葛末我讲，侬算了，机动开回去。箱子摆辣啥地方？箱子就摆辣搿里向。摆了座位高头，座位高头摆一只，下头摆一只，下头摆一只，哎，
也没去摆候车间。没摆。嗯。侬一共几只？两只箱子。嗯。还有只塑料袋。一只塑料袋。哎。好了，终于同意了。到五点多夜里向，侬想想，伊拉到底是？不是阿拉爷爷嫂子哥，要是那可以就阿拉是，不能跟人出去吃他不安。虽然以后伊拉学堂里各位之间一道陪他去读六十分，就保佑伊拉六十分。伊拉如果到了六十后天的四天，把人家聊死了，再去说说啥不是说啦？说啥说？现在伊拉认为啥么子啊？侬没后台的，侬就要去到人家哪里去？嗯，你很勇敢啊，哎，这很乖，舒服吧？嗯 ，study area， 宝宝还是四川心是吧？我们看一看啊，嗯，间隔上面切块大概50%，那么然后现在这个蓝的信号从右心室，在这个收缩期的时候，直接打到主动脉。坐下，一个呢，手术以后他主动脉。很显著的主动脉瓣反流的话，左心功能就维持不了。现在他这个主动脉瓣反流，你看反流的血是到右心去的，他右心的功能好，右心接受的大量的回流血，所以这样的话对左心功能是个很大的挑战。那么手术呢，把螺丝链成的手术，把失缺补掉，把肺动脉右心塞到肺动脉这个口子放大，丝链成的手术主要是这两步。The landlady, Mrs. Fung, is introducing little Tang to her new boyfriend, Professor Wang. He also is a widower.敌人，仇人，不打不相识嘛，兵马也有爱。说这个口音挺有水平的呀，年轻点啊，直直皮就行了。你得体会保养身体的啊，他妈的，体会保养的。哎，这是年轻人，这个年轻人，理发理发，年纪多了是吧？哎，这年轻年轻，这个年。Mrs. Wang's disaffection with her husband has spurred little Ma to offer more radical advice.譬如侬外头出去，侬外头出去不要人也要钞票，出侬家庭买油，哪样比侬钞票拿得了？我拨侬，我不侬钞票赚不着那样，我还服侍侬啊，太平点侬。我就可以讲嘞，我还好劲。来来，钞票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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可不吃了。钞票，钞票。一想，哎呦，搿趟没钞票赚，赚不动了，赚不动伊就动脑筋了。您现在收听的是7.2千赫，这是我们东方广播电台的节目，由我和陈教授为您主持的夜半私语，咱们正在进行陈教授问答。他在青年时候，这性生活没无知，也不知道有什么快乐，没人指导，他就说认为无师自通了，我养了一个孩子就好了。这个其他的一个什么高潮啊、快感啊，或者妻子怎么样，他都感到这个不需要，没这方面知识，所以他认为，哎呀，这个白白的把这个青春啊浪费了。嗯，到3岁忘六甲，这个什么意思呢？就是63岁了，是吧？哦、一甲嘛是10岁嘛，六甲嘛是60岁嘛。是是是。这个63岁嘛，3岁忘六甲，是吧？这个时候的话呢，因为我们有了这档好节目，就是说我们夜半私语啊，夜半私语，还有一些其他的这方面的，可能这方面的宣传教育。马先生，请讲。哎，陈教授，他说我呢，好像短一卷，我呢仔细的量一量呢，大约嘛45嘛，那么我说我也是正常的，对不对？
因为作为党员嘛，怎么人家说起来你这个党员怎么去看这么一些书，党员也得过夫妻生活，也得生孩子啊。别这个，我跟你讲，那个马先生，这事儿你别跟那党员惹到一块儿去。哎，马先生，你自己先不要把这事儿跟党员不党员扯到一块儿去。各位听众朋友，我们的花友议员呢，准备给您进行的讲座呢，请您收到来信之后呢，如期前往，这是一个非常重要的内容。好，下星期天我们再见。啥子啊？你这可以叫真的假的？伊拉不相信，这一个讲到底哪能样子？我让他们等到新的生活日过来，要笑啥？我是想叫伊去，伊没得去。侬不是讲侬讲要叫啥呢？叫阿拉沈日春去，对吧？我讲侬叫沈日春去，我发只么子发个，晓得？我发只么子给侬，发啥么子呢？啊，我那个只么子发不侬，搿只么子我老早看到过了，我讲侬啥地方看到一个？人家山高头看到过了一个，我讲侬山高头去过啊？Wayland's sex advice broadcasts have reached almost every home. Over the months since they started broadcasting, Professor Chen's sex clinic has been inundated with clients. 像小小女孩，我们还没有性的时候那样轻松。往往从男人的这个生理解剖上讲，可以一个女人有两个男人没问题，一个男人对两个全部释放开来的女人的话，他就有问题。那啥妇老需要的，但是呢，对阿拉来讲呢，好像搿个辰光呢，好像还没享乐的辰光。哎呦，搿个辰光就好像搿辰光出现进退两难的辰光。搿辰光拨我来讲，我还是离好还是不离好？那么你如果没有协调好，勉强的你作为一种缝线的来做的话，这个事情质量不升的，急急匆匆了事，哎，十来分钟了事，射精射掉，就算了。如果你能够啊得到高潮的话，你就不会丈夫还要这样来求你，知道吧？那么如果你知道性生活对你是身心都很有好处，而且知道怎么样可以得到高潮的话，那么这种被动局面啊，或者有的时候不给你啊，或者两个人为此吵架等等不协调，这个问题大家兴趣就高了，就讲兴趣来了，兴趣来能等到兴趣好了赢跑掉了。就是现在，就是说你首先要了解自己性器官的解剖学。像我们把很多事情都放在很没用的上面，地上扫扫啊，这里摸一下，那个厨房里面再弄得干净点，洁癖啊，那个时间干嘛花在这个上面？你这时间还可以提高自己素质一点嘛，是不是？那提高生活质量上一点嘛，是性生活提高干嘛？为了感情的更升华，以后可以请你丈夫一起来聊。好的，好的，是吧？大概这样。洗手叫好，仔细的吧。像陈凯一样的，洗从头到底。有啥个咨询来问我，我肯定回去跟伊讲了。阿拉沈瑞春讲，有啥个咨询，生理上头有啥个问题，都是过来咨询。我今朝上过一课嘞，上过是一课心理学。假设讲不是，假设讲的，不来三个数，就讲 A 不是最痛，名片啥个得不意思了。自家男的也是搿能介，侬拖下来，伊也不会顶。哎，我就像前头讲蛮好嘛，没啥。哎，对对呀，对对。像那老太搿搭下头搿只布衣裳搿搭里要接对伐？侬首先要打牢，打牢牢。嘛，需要去看看施工男，施工男看看，一天两个。那么你心地善良，感情内的感情很丰富，他的走运就比较早。你看他耳朵来讲了比较高，看到吗？耳朵比较高，眉毛这个地方眉耳朵比较高，他走运走得比较早。你的本命年应该说好得多，今年我是可以的。好，今年好的，今年到下半年也还是好。哎，这还可以碰到什么比较谈得来的男朋友啊，也会有一位或者两位。那么像我也不知道你有没有，我也不知道。是同时还是说以后有两位？哎，这今年这一年就是很清楚，那可能要两个以上。那么当然你也不是随便的，都是非常好的，不是？那么两个人在一起是一直要吵架，是不是可以解掉？
哎，那就是不要经常在一起啊。若即若离，那有很多的异性都是喜欢跟你在一起，你他避都避不了的，哎，对吧？你何必一定要结婚呢？我结婚也可以。哎，你不一定结婚，不一定去什么登记的什么的，就麻烦了。嗯。啊，一会儿嘛登，一会儿嘛离，在干什么？这不也没什么意思。现在嘛，你也要开放，也要改革开放。要么呢，你的对象呢，你的丈夫来讲，年龄小，小个一岁、两岁、三岁。And yet, we are not too young to know this love will last the years may go, and then someday the merry call. We were not too young at all. 我是知道，我是什么人啊？我是舞动的。我不是讲，我晓得会得背歌，我就是欢喜跳舞，欢喜唱歌。伊拉是讲侬哇啦哇啦啦瞎叫一样，我不管。但是呢，伊不会得讲侬讲，我现在再去找舞伴了啥，到啥子找？找男找。你是讲要去跳舞来捉来问啊？但是我这个人呢，我不愿意为了跳舞，人家啥个捉亲戚派出所。我搿个我绝对勿做啊！我记得我一个朋友去跳舞到一家人家，人家后来来捉了，窗口都跳出去了噻。跟我搿种天我勿做。结婚以后马上像土法了一样的，所有结婚衣裳侪高高缩起，吓死了！上坡红外兵都我操！搿个班呢，我们侪自家在屋里向唱。葛末文化大革命期间呢？哎，我也唱。也搿能介。有辰光我搭脚踏车唱，因为我平常搭脚踏车这些，葛末我就搭脚踏车。当轻轻的唱了，唱得像马上要拉下马。要么他那对讲了，那反应忘记掉了，这个交关难过。我歌词唱不出，那理解吧？我不学了，我就是听了不就。那时候我就年轻辰光不是搿种，侬记得搿种高人生死里向，我就是看搿种歌，你们一直听一直听嘛，就听了嘛就记牢，唱就搿样子。Mona Lisa, Mona Lisa, men have named you.You are so like the lady with a mystic smile. Yes, only cause you're lonely, they have blamed you for the Mona Lisa's strangeness in your smile. Do you smile to tempt a lover, Mona Lisa? Or is this your way to hide the broken heart? Many dreams have been brought to your doorstep.They just lie there, and they die there, and your mind, na na na, di da da da, or just a cold and lonely, lovely work of art, Mona Lisa, Mona Lisa.投过没有？绝对没有。那个时候呢，就是老王刚认识的时候，他好像是他比他啊硬，就是说。现在就老王不能看见他，他来老王要哎怎么？我是好像是这样的。哦，干架了吗？没有，那个眼睛瞪了好大，这么大。那你怎么想呢？追不追不结婚呢？我想是这样，我不结婚，我不可以，我不办手续。哦，假如我有的时候觉得很生气，我就想，反正我不是你的老婆，我没有这个资格，对吧？就算了。At a temple tea room nearby, older people come to reminisce and listen to opera.The landlady's boyfriend, Professor Wong, regularly comes here to drink tea with his friend, opera teacher Sun. With them today is little Jian, the teacher's final student after 60 years in the opera. This is a good thing, that is a good thing. This is a good thing, that is a good thing. The question is, what is the teacher? My thought is, you have a good learning. In this aspect, you have to ask them strictly. This teacher is too strong. Too strong. We meet him, we'll run away.
你好像是在您值班，没到时间，您在那咳嗽一声，他们全起来了，还没叫呢。哎，有这点，有这点，因为什么呢？就是因为我对他们太严格，严格好，人家严师出高徒嘛。我这个在这方面就错了，文化大革命被打成了反革命。罪名是什么呢？对学生太凶了，被打了。说起床了，大家伙全没起床了。听说你值班，马上大家都起来了。啊，没有什么开始。不是，但是呢，我说现在呢，样板团让你参加，这样子呢就参加了这个样板团了，就这样解放了。回来嘛，就是毛主席逝世，四人帮垮了，样板团也垮了。垮了。是我学生，说您还在哪儿呢？我说我在浙江，在教学。您回来吧。In a nearby park, the landlady and Miss Tang are picnicking with Mrs. Zhang of the charity bureau. 我觉得他脆。哎，不行，小唐，你这个我也受不了他那个。我跟你中国人有句话啊，叫宁拆十座庙，不拆一门亲啊。我跟你说，你这个东西为了媳妇的也要拆的时候，但也要拆。不，为了以后的要看什么情况，我跟你说。你说你跟冯阿姨的脾气都很相近，对，你们的脾气就一定对吗？你这个有人爱了，我觉得这个世界上就是这是最好的。这个没有人爱，这个世界都枯燥了。有了爱就有绿洲，我觉得这是最好的。所以说你就是再去找的吧，你也会碰到各种各样的问题。这有这么一段黄昏恋是很不容易的，我跟你说，要珍惜他。我觉得不一定，他跟他吹了不一定找不到呀。我你跟他吹了三天以后肯定找得到。谁去？到你们云南去找一个。可以随便找，但这个定位是那我倒是晓得。我觉得你们两个人要彼此克服，就是心理上的，要大家彼此都谦让。你应该允许他爱他的孩子，他应该允许你爱你的孩子。跟侬讲过了，我老了，我几岁了啦？我爱才不像侬年轻呀，我爱的爱几年。因为我只有整理好我了。哎呦，王阿姨，我讲不能听，侬搿个介好的精神，侬起码九十岁。只要这两个人过得好，这比什么都好，比什么都有价值。这是我想一样，我就决定对了。我想弄的我就决定好了，我就是觉得那两家头还会再谈，所以我没办法处理这桩事体。我人呢比较乐观，讲的辰光我是蛮伤心，过趟我就忘记他了，对吧？能有个人屋里头又过下去，搿我毕竟搿眼年纪还能过下去，对吧？哪能办法呢？我又勿需要钱。Chen has been brought here to have his confession verified. The Interrogation Bureau is charged with the responsibility of re-examining him and preparing the case for trial. 一个人的一条生命就跟人家噶轻易就不能啊剥夺他了。侬自噶好想一回，是不是其他啥原因了还？其他没啥个原因，一记头就火上来。搿个辰光做个事体，我搿两天蹲辣监房里头，我也辣辣想，回过头来感觉到就是讲，自家感觉到勿能够理解，就像有一种好像讲勿清爽一种搿种啥物事辣辣控制辣海，哪能讲法子呢？就讲回过头来。当死掉的辰光，我就脑子里向一片空白。我想那两年之间争或者仗或者吵，也不是第一趟，对吧？可侬讲为啥这个一天会得到这个程度？断绝关系，不是就好了吗？是呀。啊，有必要走到这一步啊？搿呢也是辣辣搿一只搿种喏比较特别搿种环境里头啦。一个，伊当时光讲断绝老师；一个我呢，我勿想断绝。做啥呢？我觉着一个年龄大了，单位同事老师，包括原来个老师也讲，好像我一个原来个徒弟等我辣辣一道，我带辣海，伊等我同样年龄，伊小人已经辣读幼儿园了。葛末我也想早点能够解决他搿事体。第二个，大家又是辣辣一个系统里向，
我得伊之间的关系，单位同事也晓得，其他下头基层的单位也晓得。我有啥事体到下头基层单位去指导工作咯啥，人家总归也讲起来，搿勿对了。还有从面子高头来讲，实际也是老难看的。那侬讲出来，为啥要弄死脱伊迭个啊？所以照侬讲法，等于侬做搿桩事体的迭个啦，道理了，对不对啊？葛末叫阿拉听了以后，也觉着差勿多，对伐？啊，听了以后，我听了以后好像，伊搿点事体勿应该弄死脱伊。我没必要隐瞒了，我就。希望能够早点接他个走子，搿么要看侬唻，对伐？我这个侪讲出来，没必要。我想我没必要等搿搭拖辣海，天天搿头拖下去。假使讲人家拿迭个事体讲拨侬听，侬相信伐？就为了搿件事体哦，弄死一个人。我现在或许会得相信。现在或许会得相信，辣头之前侬也勿会相信，是伐？哎，侬想到过伐？人家屋里向，人家大人哪能想法？啊？侬想到过伐？搿辰光真没想到，搿辰光只想到自家。侬现在想到了伐？现在想到了。现在想到，拿事体讲清爽呀，对伐？侬现在想到了，勿拿事体讲清爽。我现在是讲出来了。搿就是讲，侬到了搿搭以后，应该拿事体彻彻底底讲清爽，对伐？光后悔没用场啊！我再考虑一下啊。Chen is now taken to Shanghai's maximum security prison to await trial.Only now is he able to take up his legal right to a lawyer. A new law should have enabled him to have had legal representation from the beginning of his interrogation. In the months to come, Chen is to stand trial for his life. Number 9. Color.肖剑 How do you do?How do you do? How do you do? Are the students of class 4? Are the students of class of, Are the students of class 4? Are the students of class 4 going to visit the...Children's palace. Tomorrow. Would you like to meet my classmates now? Would you like to meet my classmates now? To me, sir. Little Jian is 14 years old. He's from a small village 1,000 miles to the north. He won a scholarship to study under the master.你说哪个演员没有点绝玩意儿？他的绝玩意儿哪里来的呢？就刻苦的学习，刻苦的锻炼，是这么来的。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好。从这里过来。好，速度快。所以掉下巴用腰，好，提住气，别用头去顶，哎，顶腰，哎，对，甩正，身体变正了，用腰，
用药。那么因为它是个复杂先性，紫癜出现很早，就要引起我们高度的警惕，是不是有合并更复杂的病变。那么现在，那么从平片看呢，法师的诊断还是很典型的，他因为肺气管的发育相应还是比较差一点，手术的风险还是有的，但手术指征还是很强烈的。因为这个病人如果这样缺氧发作，而且高度的血液浓缩的话，他接下来就有可能由此而形成一系列的严重的并发症，所以在这个之前应该抓紧时间做手术。The operation will start at 9 a.m. tomorrow. It will last for 5 hours. Little John's first public performance is less than a month away. 就是前天来的，要保险为，就是比如昨天，你翻什么？你练过没练过？练好了没有？有把握没有？那个明天那下午一点半您来，我提前把我扎上个伤，给您走一趟。嗯，再好。哎呀，铁柱，看着真容，背不离手，手不离背。我不免去超院用古鸡鸣断魂香将他妻子熏倒，我就是将他妻子熏倒，我就是这个主意，我就是这个主意，我就是撤两步带走，都撤了，哎，一步前上两步。我不免去超院用古鸡鸣断魂香将他妻子熏倒，我就是这个主意啊！我就是这个主意。对，我就是这个主意。对了，明白？你那个是死的，你不动就死的了。哥们，你现在家庭 ？In addition to her broadcasting, Wei Lan runs her own marriage advice service. 那么，他这个性生活比较强烈，他肯定觉得你各方面都很满意的啊。不舍得放弃，就像夫妻一样的，夫妻在一块儿，还有的妻子不好意思提什么要求，你两个，对吧？你说爱也好吧，恨也好吧，结婚也好吧，离婚也好吧，都是为了这个性生活嘛。我觉得我的朋友的这个，要娶要嫁个女人，如果呢有可能一种思想了，我觉得伊没搿种啊，伊好像就觉得人得人蹲辣一道，就是因为像伊爱人老早对伊大家一样的，搿辰光伊讲死，伊老婆还是讲死，伊做伊下家，伊老婆。蛮来塞的，是已经学堂的，还是？伊好像觉得男女就平等的，啥个侬依靠我，我依靠侬，伊好像伊没搿种思想的啦，我觉得伊。那你到底爱他吧？跟那个准备尝过不？我是想，这个年纪了，差不多就行了，十全十美啊。咱们到底不是如花似月的那种年龄了吧？根本我觉得这个是一种搿种感情可能培养出来，那人跟人之间已经也培养点出来了，应该搿能讲。我这个年龄，侬不好要求太高。我也想过啊，毕竟伊还是个教授，那我自家年龄老了，对吧？我就是今年30-40岁，我肯定要慎重考虑。我现在才40，我才40，我且我比65岁。我觉得你现在真的比较乱，就像你自己所说的，你现在生活啊，就是一个感情像一个风筝啊在飘，飘什么时候这个绳在谁手里，怎么落下来？你现在心里很乱。侬搿些矛盾勿解决，侬高一点吧，临时性也等我去了。侬已经爆发过了，侬讲过了。
现在因为血球压切很高，体外循环要吸着，所以我们要把质地球放掉200-300，那么灌注300这个胶体。就这样。行。从动脉一直到左肺动脉，那个口子是很小。这个左肺动脉，左肺没好，好了，左肺没堵啊。右肺动脉在后面，干嘛的？干嘛的？干嘛的？高一点，嗯，跳了。上的伤口已经要出血。侬要想吃啥么，跟妈妈讲，好吧？低头摇头不回来，要妈妈来吧，去叫伊来好吧？要吧？哎，等侬听医生闲话，搿鬼子把他了就好讲闲话了，就好吃物事了，对吧？是吧？现在难过伐？现在搿蛮难过的，对吧？是吧？哎，医生晓得的，等侬听闲话，好好叫透气，明朝那个拿脱子就好吃了。对吧？开心吗？啊！你刚刚快跟你讲那个。Little Fun is too unstable to be moved from the operating table. The next 3 days are crucial. It will be the most dangerous time. 小唐，哎，我找到了。是吗？找到了，找到了。多吗？上次没看这个地方。多不多呀？不少不少。要不要我帮忙呀？啊？要不要我帮忙？是吧？你穿穿试试看呀，穿白的好吧？这一双，你这两双里边挑一双吧。你要哪一双？白的好看吧？哎呦，看不清。好，去买好吧。去买一双啊。好的，今天去买一双。记得买一双好吧？这双也很新的，我穿了没有几次，就像旧了鞋子一样的。你看，我还有啊，让我想啊，这个是俺的。哎，对。我有的鞋不在这里呀、啊。挺好的。我女儿家也有鞋。哦，到处的摆鞋是女儿家摆了。After moments of doubt, romance is once again in the air. For Dr. Chen, it means little or no sleep. He will not move from the vicinity of the operating theater until Little Fan is out of danger. Chen Zhenghua is now in the last phase of the legal process. Having already been found guilty of murder in the first trial, this appeal is to be his last chance to save his life.告人陈振华，一审判决以后，你不服，提出上诉。你上诉的理由是什么？我上诉的理由是罪名不当，判决量刑过重。在从第一次的审问开始呢，我一贯是承认自己的罪行的。并且呢，为自己的行为呢感到深深的内疚。但是
从第二中级人民法院对我的判决的认定上呢，认定我为故意杀人，因为在看守所学习了有关的法律，才了解我并不是故意的杀人。我为了要这个逃避法律责任嘛，一错再错嘛，就是用这个绳子去套了他的头颈，把他拉出去，那么这样才导致了他真正的死亡。那么从这个事情的原本来讲，是在正当防卫的过，那我自己认为这是过失导致了他的死亡了。我呢恳请法庭能够给我一次重新做人的机会。现在检察员可以对被告人进行发问。你到案之后，司法机关依法对你进行了提审，你是否如实地供述了自己的犯罪行为？是的。被害人张静是不是你杀害的？是我。你供述一下，你与张静是出于什么关系？是出于谈恋爱的关系。既然张静当时和你仍处于谈恋爱这样一个特定的对象，那么你为什么采用恶劲，用绳索套入他颈部等手段将张静杀害呢？而且还要用极其残忍的手段分尸和抛尸呢？为了要逃避法律的制裁，所以才要把他这个人弄出去扔掉，但是又因为整个一个人搬不动，把他的尸体分开来了。你以前供述还听到他喉咙里面有呼呼呼的呼吸声，这是你到案之后的供述，而且是不止一次的供述，有没有这个变化特征？这个声音你回答，正面回答这个问题。这个声音开始的时候是有的，就是白沫吐出来的声音。白沫呼呼的声音。那么既然他已经还有声音，你为什么还用绳索套住他的颈部呢？就是白沫出来的时候有声音。白沫出来有声音。出来以后人就没有声音了。那么你为什么不去救他呢？他还有那个呼呼呼的声音，还有口吐白沫，在这个时候你为什么不去救他呢？你刚才不是向法庭承认你不愿意杀害他吗？没有想到要杀害他这造成这个后果吧。我当时认为已经是死亡了，因为在我的常识当中，人家一直听到说人死了就是口吐白沫，只有出的气没有进的气。你的常识认为口吐白沫就是死掉了。那么你以前在公安机关供述，你怕他醒来告发我，又用双手扼住他的双手，扼住他的颈部，是不是这样交代的？是的。那么你为什么在法庭上刚才陈述的时候又漏掉了这个陈述呢？在问讯的时候他们讲这个用手扼头颈是不可能就死的，你肯定后来还用两个手要磕他，肯定要怕他醒来以后告发你什么什么，在这样一种诱供下，所以我一直是认为他是被我扼头颈死的。但是在上检的时候，检察院的同志后来告诉我，扼头颈他只不过是休克而已，真正的导致他的死亡。4月17日，陈振华在他的口供笔录中仍坚持用双手卡住被害人颈部这样说法，你听清了没有？我听清了。现在由辩护人为被告人陈振华进行辩护。没有充分的证据可以证明杀人现场是主办室，因为公安机关的
一个现场的勘查笔录，对值班室内的勘查结论是未发现有其他的异常痕迹。当晚的值班人员李作明证明，当晚既没看到被害人，也没有听见什么争吵的声音。既然第二天早晨能闻到汽油味，但是对分解尸体所产生的大量的血腥味没有丝毫的嗅觉，这完全是有悖常理的。如此重大的杀人碎尸案件，十分遗憾的是，到目前为止，碎尸的刀具没有查获。被告作案时沾有血迹的衣物一件也没交货，被害人的身体躯干至今也没有发现。本案事实不清，证据也不充分，建议撤销原判，发回重审。以上意见请予采纳，谢谢。陈振华采用不进并用绳索套住颈部的手段将被害人张静杀死，然后又分尸抛尸的行为是一种故意杀人行为，过失犯罪按照刑法的规定是不希望危害结果的发生，而且希望避免危害结果的发生，甚至还要采取各种具体的措施设法防止这种危害结果的发生。陈振华的所作所为根本不存在任何过失的迹象。陈振华的杀人犯罪行为给张静的家庭带来了无比的灾难，陈静是其自己女儿的男朋友，而且在一个单位担任团的干部，头顶上带有一定的光环，这样一个人怎么会做出如此伤天害理的事？国家司法部门依法审理本案，严惩杀人凶手，就是运用法律的手段和武器保护被害人及其家属的正当的权益的一种最有效的手段。检察院认为上诉人的上诉理由不能成立，建议不回上诉，维持一审判决。完了，现在法庭辩论结束。根据法律规定，被告人有最后陈述的权利。陈振华，你最后还有什么要讲的？至于说到分尸，只想到的不想吃官司，所以要把这个人运出去，而运不出去，所以采取分尸的，而并非是一种一贯的杀人成性啊这样一种情况。还有啊？没有了。今天的法庭审理到此结束，待合议庭评议后将定期进行宣判。现在将被告人陈振华还押。像搿类案件，公检法就是要加强力度，就要拿伊查死了查脱，否则哪能能够打击罪犯呢？罪犯气焰介小。不是五天，对勿啦？寻到陈振华没用上，天天盯牢伊也没用上，阿拉自家有体会个，是每日天夜里向。十二点多嘞，从教育局一直走到自家屋里向老西门，每爿店里侪去问啊，会得十点多会得人没嘛？车子叫不着嘛？站辣路口等啊，自家囡囡都。已经醒了，那么有那个不要让伊困觉。不就是？谁呀？
对个手术以后，心脏创伤又要两三天以后，再逐步逐步能够复原。心脏功能、呼吸功能完全靠机器跟氧化来控制。也是。被告人陈振华现在向你宣读上海市高级人民法院刑事附带民事裁定书，判决被告人陈振华赔偿原告人张文兴、钱平倩误工费人民币4000元，财产损失费人民币2055元，被害人张静丧葬费人民币1500元，赔偿原告人张文兴、钱平倩支付的电话费、刊登寻人启事费和照片费、车费人民币501元两角，上述款项共计人民币11556元两角。上诉人要求被告人陈振华赔偿的被害人张静死亡补偿费、上诉人精神损失费等经济损失的理由不能成立。Dining with the landlady and the professor is Mrs. Zhang's brother, a defense lawyer. 最底层的人去照顾，当然也为他们办过刑事案件，也办过有些太欺负人的案件。我见过最不平等的事情就是以权压人。70年代末期、80年代初吧，这个时期开始真正的建立了一个律师制度。应当说这是民主的往前走了。就本人来讲，办过多起无罪案件，按照今年1月1号开始实行的新的刑事法，第一次讯问的24小时以后就可以聘请律师。聘请律师，律师呢就可以来会见你，为你提供法律。我们国家的律师是他的不好的地方，说白了也是挺原谅聋子的耳朵，就我们都很多人都这么说。就像那个叫那怎么成啊？你别慌啊，别紧张啊。This is Little Jian's last dress rehearsal before tomorrow's public performance. 光着膀脚就不好看了，懂不懂？你太慌了，你太慌了，太沉不住气了，那还成啊？我打得很难受的。啊，这个脸上的神经，你看，你看就这，啪，这神经就来了，你看，这个不对的。我跟你说过多次了，不行。我今天从头就没准备好，就催，总一催，我心很急的那种。你得想一想，你得想一想，你没有，还有嘞，你就好全知道了，你没有。啊，哎，可有嘞，你没这个想一想，琢磨琢磨，对不对？你再来一次，眼睛。那还有了。对。上海市高级人民法院刑先宣布第180号刑事裁定。经审理查明，原判认定上诉人陈振华故意杀人的犯罪事实清楚，证据确实充分，应予确认，陈上诉否认杀人的故意，缺乏事实依据。裁定如下：驳回上诉，维持原判。本裁定为终审裁定，根据最高人民法院关于授权高级人民法院核准部分死刑案件的规定，本裁定并为核准对被告人陈振华以故意杀人罪判处死刑，剥夺政治权利终身的裁定。现在由书记员将刑事裁定书送达给被告人陈振华。
名字、日期。现将上诉人陈振华关押。闭庭。搿个是我晓得的。葛末侬有啥个跟屋里向要交代的，侬意思情况下，最好今朝想脱。今朝想脱，意思就讲明朝就可以要拉出去。搿勿一定。那我勿讲侬讲，侬今朝拿意思想脱。我就讲希望能够早点，并且我也希望晓得能够阿里有天能够出去，葛末拉出去，搿是一桩事体。因为陈振华是警察人家，所以讲伊是一套手法是蛮这个叫阴险，所以有交关人对伊搿种杀人了，好像没啥恨意，好像我总觉得有个味道，千方百计好像来了没哪能哎。哎，哪能死脱了？伊跟陈振华一样，要死脱了。伊个伊拉屋里向也伤心个呀。光这搿种闲话，侬刚刚搿个交易就得了搿能介讲，侬心智不同，侬晓得伐？你是。杀人啊！你要害人啊！杀了搿能介样子了，楼市叫了叫，伊拉还没杀呀，又杀了那个。这手怎么不听你的话？那我来吧，你怎么说？走吧。谁呢？阿志呢？阿志局长，我看看弄好这个伤呀。我就那个伤最。鞋子这双很好的嘛，这双是我拿回来的，是吧？那么这个。白的也好穿，黑的衣服服装配一配呢，就都可以的。啊，就这个就是这个衫，可以漂亮。不，第几扎了黑啦？就是我准备扎这个呀。不是，侬扎这个衣裳。这样正好哎。跟我就要扎这个呀。扎这个嘛，你就穿这种咖啡色的还是的。你穿这衫。嗯，穿的样子好一点。身高嘛，得侬配一眼。有可能呢。嗯。太好了，从来没有过。那这么漂亮。
多听听意见。我上楼看了，我觉得就演得不错。老早这戏我都看过了，都看过。我一门一看，我觉得挺不错的。可以，前几天打了、逗了、跳了，的确不错的。我这过去也看，我现在这么大小孩能演出这样成绩不错的。不行不行，哎，缺工缺工，老有所为啊。不行，谢谢谢谢谢谢，像我儿子不行了，谢谢谢谢，您这么远的路还跑得了，谢谢谢谢谢谢，这是我夫人，孙月春孙月春孙月春，哎，爸爸妈妈回去就弄一家里朋友到啊，明早明早我送侬回去了，好不啦？侬自家屋里在啥地方，侬晓得吧？讲得出吧？啊，搿枪还是要当交关当心，不要不要被伊感冒。现在我。说是一分钟一百廿次，基本上正常，比没开刀的小妹妹稍微快点，那么噶也是正常。开刀以后要有个恢复过程，因为拉了用的降血压，三个月到半年，好吧？还是两次还是三次啊？用药？两次也是吃两次，就是你要中午吃一次，是把伊吃一天吃两次。两次，现在基本上没啥危险，基本没啥危险，但是康复的相当难。是非常怀念的。没姨妈了，现在人就在像毛泽东一样，在那外头是听也不晓得。老早说，哎呦，外头哪能外头哪能，好像听上去像神话一样。那现在对伢子才晓得了，哪能回事体？搿辰光浪费大了，那蛮宝贵了，搿段辰光是吧？那总有下一代人去享受了。说在那明导师里面讲嘛，以后的发展会更快的，哎，更加加快步伐来发展。那就快了，不是那么一蹶不振了，实事求是的加快步伐了，那就好。如果或者我们要那什么的话，或者彩排，等我们彩排了那次彩排。什么戏的时候请您来？衣服舞台行，衣服舞台我们有什么演出的话，请您去。那你大家得多学一点本事，更能够提高你了。就是说这个从表演那个从导演那个要求对演员的表演，那不是更高一步的要求？就有时候老师发脾气了，但是发了脾气之后，老师还是真正的爱护你、关心你。你也体贴到了，这是老师真正的关心我、爱。时间呢，过得是真快。你们92年9月1号开学，咱们开始就在一起。我从老师那儿口传心授的这个教导，都教你怎么样的做人，都是在撑着，都是在纯明白了要紧的时候。Tomorrow night on More 4, the difference between fact and fiction as true stories continues our China Rising season with How Is Your Fish Today? From 10. Next, a remarkable story about the tribe who still hunt with bows and arrows and have no electricity or roads, but are being forced to join the 21st century. Or Deda and his daughters after the break.